第三波寒流持续的发威，11号寒流南下，从12号白天开始水汽减少，但东半部整天仍是有局部降雨的情况，要一直到13号的白天，寒流才会减弱，阳光也才会露脸，气温才会比较舒适温暖，提醒民众还是要做好保暖的措施。第三波寒流持续发威，11日寒流南下，迎风面东半部地区容易有雨，12日白天起水汽则明显减少，仅东半部整天有局部降雨，12日至13日清晨是冷空气影响最明显的时段。气象局也针对17个县市包含花莲发布非常寒冷的橙色灯号。未来的这一周的温度啊，基本上还是一个处于比较低温的情形哦。说我们刚才说了11、12、13的清晨温度都相当低，我们可以看到大概都低到11度的情形，然后从14号、15号开始慢慢温度回升一点点，到16号又有另外坡下来啊，所以温度又下降。那另外在花莲这个地方啊，因为我们又是迎风面，所以整周天气大概还是因为受迎风面的影响，所以还是有一些短暂雨的一个影响啊，所以基本上这一周天气还是一个属于比较偏湿冷的一个情形啊。所以如果早出晚归，你要骑摩托车啊，或者你在外面的时候，你真的就要注意保暖啊，因为如果下雨的时候啊，我们可以看到体感温度基本上会跟你的温度有差到三四度的一个情形啊，所以你如果在外面啊吹风或是淋雨的时候啊，你真的是最要注意保暖，然后最好还是备好一些雨具，不要直接淋雨一个比较好一点。13日白天起寒流减弱，13至15日会是这周天气最好最舒适的三天，白天高温可以回到20度以上，但日夜温差大，建议民众还是要适时增减衣物，注意保暖，留意身体健康。记者蒋邦彦华林之报道。